你越命令自己别想，却越想到发疯。今天分享自控力。你要求自己别再吃零食，结果更渴望食物；发誓别再想它，结果回忆无孔不入。命令自己不准焦虑，心跳却快得像要炸开。你越是拼命压抑一个念头，别焦虑，别自卑，别再想它，它就越在你脑中扎根回响，就像陷入沼泽，越挣扎陷得越深。自控不是对抗自己，而是清醒的旁观。也许你无法阻止海浪翻涌，但你可以不做溺水的人，而做冲浪的人。